大家好，最近呢，我开始拍视频号了。可能有的同学现在还不知道视频号是什么。视频号呢，是微信里面的一个短视频产品，因为现在还在内测期啊，所以很多人现在还看不到它的入口。它的入口呢，是在这个朋友圈的下面，可以说是很高的一个入口了。有人现在还看不到，然后呢，还有的人是可以看到，可以进去刷视频了，但是呢，他不能发视频。还有的人呢是，收到内测邀请可以发视频了。那我呢很幸运的在4月8号的时候就这个收到内测邀请了，但是呢当时我就乱发了2个视频，后面就没再管了。主要原因呢是当时我也不知道发什么，因为当时我对这个视频号的认知是说它是这个微信里面的抖音和快手。所以说想到我那个抖音号呢，也就啥都不是，所以我也就没在视频号上面发。最近呢，很多人都开始聊啊，说这个视频号是处在红利期啊什么的，大家要赶紧去做，抓住这个红利什么的。但是我想，这东西也不是我的能力圈范围内的事情啊，所以我也抓不住呀。不过最近有一些事情又让我改变了这个想法啊。主要是呢，在这个，因为我是4月8号收到这个内测邀请的嘛，就是4月份的时候呢，我去刷这个视频号，看到的都是一些从这个抖音、快手上面搬运过来的这种内容。因为视频号的这个画面比例是这样的，是一个6:7的这个比例，所以从抖音、快手那种全屏的9:16上搬运过来的内容呢，上下都会被截掉一部分。然后呢，整个体验就很不好的，所以我觉得也不适合我，我也不知道该发什么。但是呢，从5月份开始，我发现视频号的内容开始变得不一样了，有很多内容你可以明显看出来，它就是只在视频号上面发的。非常直观的感受就是说，内容比较专业，然后呢比较朴素。专业的话大家都懂啊，就是比较专业嘛。朴素是什么意思呢？朴素就是说。就是说，好好说话，有一说一，有二说二那种，大家看过抖音、快手，应该也大概能理解我这个意思，就是说，更偏向于传递价值，而不是说去迎合人性的这种内容。所以说呢，我在这个5月中旬的时候，就打算开始好好的去发一下这个，做一下这个视频号。然后开始的时候呢，我大概是2天1更吧，但是呢。一直啊，也就其实也就到现在也没多长时间，发了大概10个视频左右。但是呢，最近我开始想要去考虑去日更，就是说每天更新。主要原因是什么呢？一个是最近啊，我积累了挺多的素材的。先说一下我视频号的这个主题是什么吧，就是我视频号主题主要是分享这个我在这个拍摄视频的过程当中的一些经验啊、心得呀，包括用些什么设备啊，这种去分享这样的内容 如果说大家有感兴趣的话，可以到视频最后去这个扫码关注一下。最近呢，我就是说感觉积累了挺多内容的，然后好像也发现了一些方法去不断的去积累这个内容，所以我就在考虑，所以就是说我已经有了这种可以去日更的这个素材了。然后还有一点呢，就是说我发现很多已经做得比较好的这个视频号啊，人家都在日更，那像我这种我不日更能行吗？对吧？而且现在所谓的红利期嘛，你现在不勤奋一点，等到这个大家都红海都杀进来了，你再勤奋的话，这个效率就大打折扣了。所以说我就是开始最近呢，开始准备去这个。准备去这个日更了，一开始的时候呢，我是怎么去拍这个视频的？一开始的时候，我就这个拿着手机就放在桌上，然后我就这样，手机就是，而且还是个俯视的视角，就这样，而且就是用前置摄像头，直接拿着手机打开微信里面这个视频号的这个应用去直接用前置摄像头拍摄。而且它是在微信里面嵌的一个相机功能嘛，所以它这个性能不是很好，有时候会卡啊什么的。反正就是这样，用一个俯视的角度去拍，然后就是一个大头，
大头对着这么去说话，大概拍了有7、8条左右这个样子。然后呢，最近呢，我开始考虑去换一种形式去拍摄了，换成一种什么形式呢？就是我这个类型可能也算是一个从大类上来说的话，算是一个知识分享型的嘛。就是每期视频是就是坐在镜头前面给大家讲一个事情，分享一个东西。所以呢，我打算是会这样去改调整一下，就是它这个视频号不是一个6:7嘛，是接近一个正方形，但是呢又稍微高一点。然后呢，我会去用一个就是我们现在 B 站这种横屏的视频。16:9的这种横屏拍摄，去拍一个横屏的视频出来，然后就把这个横屏的16:9的视频，去放在这个6:7的这个画面当中去，就放在中间的位置。这样的话，上下两部分就都留出这个空白区域了。那上边部分呢，我刚好去写这个每期视频的一个标题，下面这部分呢就去放这个我这个说话的字幕。现在的话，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下我新的这种方式。我是用了哪些东西去怎么去做的，给大家分享一下。第一样东西呢，就是这是一个背景架，因为我这个房子啊特别的破，然后都没有一块白墙，没有一个很好的背景去这个拍视频，所以说我首先是买了这么一个背景架，这个背景架是这个就是可以调高度的哈，可以调高度的，它这个是。最多可以调到2.6米，然后宽度的话可以到1个3米。这样的话，有这个背景架呢，我去把它给它挂上一些挂布，或者是搞一些背景板。这样的话可以充当一个拍视频的背景。然后呢，这个还可以根据不同的视频主题去换这个背景。这边两块挂布呢，是我之前就买好的。这是一个火锅，这个其实是为了拍抖音视频用的。这个跟我抖音的那个主题比较符合，是早就买了，但是其实我抖音里面也没有用，应该以后会慢慢的去用吧。这个是一个草药茶，也是跟那个抖音的主题比较搭配的这个。然后我拍视频号呢，其实是新买了一个。其实新买了一个这个布子挂布啊，比这两个都要大，所以待会儿我直接挂上给大家看吧。现在我就把这个挂布给它挂好了，因为这个挂布比较高啊，有这个1.9米，所以说刚才那种方式呢没办法拍全。我现在是手拿着相机给大家，从上到下这么看一下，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图案。这是一个伦敦街的一个图案啊，伦敦街是啥？其实我不太清楚啊，不知道是不是一个动漫还是什么。那我拍视频号的时候呢，其实就是相机就在我现在这样的位置，不过是没有这个，我现在是加着广角镜头的，不过是没加广角镜头。没加广角镜头的话，它会更近一点，会比方说像这样，大概是像这个位置去一个画面，然后呢，我就坐在这个画面中间去讲，去讲今天，去说今天视频的这个知识分享，所谓的知识分享的东西。欢迎回到这个视角，现在呢，给大家介绍一下我是怎么去布置这个手机还有灯光的。首先呢是这边多了一个支架，比刚才。这个呢，其实是一个懒人的手机的这个懒人支架，一个立联的，可以夹手机用的。这个呢，是我早就买了，我去年就买了哈。因为我现在到现在为止都没有一个就是这个落地的三脚架可以去夹手机，但是我有很多这种在桌面上的支架，这个就是其中一个。但这个去年买来之后有什么问题呢？就是它设计它本身是一个懒人支架。它是用来让你加上手机之后去看视频，去躺在床上去玩手机用的，而不是说让你用来拍视频用的。所以说呢，买来之后的问题就是什么呢？如果你手机去正着加，就是手机屏幕朝这边能看到的话，加上之后手机的摄像头会被这个金属给挡住，也就没法拍视频。
但是呢，如果你反着加，也就是说把摄像头朝外这么去加呢，带来的问题是什么？就是你看不到屏幕了，屏幕被挡住了，然后你就看不到你拍的是啥。所以这个架子买来之后呢，也就没怎么用。但是呢，我突然想到说，前段时间我不是会去用这个电脑去监看这个手机拍摄的画面了吗？那样的话，我就可以把这个摄像头朝外，然后我不用去手机上看画面，我可以在这个电脑上直接看画面就可以了呀。所以这个架子就可以用了。然后呢，我就没有去买这个三脚架了。然后我这个架子一般是夹在这个位置的哈，夹在这个位置的话，然后把这个架子呢朝前，大家现在可以脑补一下。就是啊，我这个刚才那个给大家看的那个挂布是在现在我右边的这个位置，然后呢，我把这个手机朝前架在这个位置，正对着我自己，电脑呢在这块儿去监看这个手机的画面。具体什么方法呢？如果有想了解的朋友可以去看我之前的视频啊。这样的话，我的手机摆在这儿，我去这样去看画面，然后就。这个配置就成了，我就可以去正常的去摄像了。然后还有一个小技巧是什么呢？我现在电脑上面这个是 QuickTime Player，就是说它是可以同时去录屏的。也就是说，我手机上去拍摄视频，它会存一份视频在手机里面。然后呢，我还可以用这个监看的同时呢，用这个监看去把这个监看的画面给录下来。录下来之后起一个什么作用呢？因为我去录这个。视频号嘛，它是1分钟的这个短视频，然后呢，我会经常需要去卡这个时间啊，去把这个语气说通顺，然后把字儿都说对，然后要去卡在1分钟之内，所以就会怎么说呢？会 NG 很多次。然后呢，我每次都把这个手机拆下来去看这一条行不行的话比较麻烦，所以我就会用这个电脑屏幕去把这个。监看的画面给它录下来，录下来之后呢，我每次拍完一条，我就可以用这个电脑屏幕去回看一下，我这条行不行？行的话，我就可以拆下来直接开始剪辑了；不行的话，我就再来一条。然后呢，就是这个灯光的问题了。首先，我这个房间里面的主灯是头顶上的一个，就是一个普通的顶灯。我坐在那个。挂布前面的话，去拍的时候就会是一个死亡顶光，上面照下来之后，我整个这个脑门是亮的，发亮的，所以就不太好，不够用嘛，而且它亮度本身也不够，会感觉会有很多噪点这样子。然后呢，我就加了后面，我现在脑袋后面这个灯，这个灯它现在应该看不清楚啊，因为它亮着一片亮，你什么都看不到。它是一个什么灯呢？它是一个黄灯，也是一个普通的这个咱们这种 LED 灯。我是买它是来干嘛呢？其实我是要换掉我上面这个顶灯的，因为我经常在晚上工作嘛，所以，我听说这个用这个白光啊，在晚上一直照啊，会影响这个褪黑素分泌，然后会影响睡眠，影响健康什么的，所以我就早就买了一个黄灯，一直想换，还没换，一直没换。然后呢，我在拍这个布置这个灯光的时候，就想到说，哎，我不如把这个灯光加在这儿试一下。所以我就用了一个小的灯架、小的灯这个灯座，把这个就这个 LED 灯就，加在了这个。我说 LED 灯不是咱们那种，就是那种一颗粒状的 LED 灯，它是里内部是颗粒状的，但是它的用途其实就跟家用的白炽灯是一样的效果，这个节能灯一样效果。然后我就加在那边，相当于呢，我坐在这边之后会从左边给我来一个黄光，但这个黄光的亮度和色温我是不可控的，现在就凑合用嘛，所以就会在左边给我来一个黄光。这个黄光有了之后呢，这个亮度啊、色温呀、啊，就感觉会好了很多，而且这会中和掉一点这个从上面下来的这个死亡顶光的一个效果。但是呢，有一个问题就是。它会在我的脸的这个右边啊，形成一片就是阴影，就是影子嘛，会让这个右边会不是很亮。然后呢，
我还有，其实我还有一个，我唯一有的一个灯就是一个小的 LED 的这个补光灯，然后去架在我这边的这个位置，相当于在我坐在这儿的时候，在我坐在这个挂布面前的时候呢，会给我从右面再来一个黄灯，我会把它的色温亮度是可调的，我调到一个比较好的状态，会在右边再给我来一个黄光，这样的话我整个光是三个光源。顶部一个死亡顶灯来一个白光，然后左边来一个黄光是不可调的，然后右边来一个可以调亮度和色温的黄光，整个我去调一下之后，效果还可以哈。所以说给大家分享呢，就是这个灯光也是，如果大家的条件有限，设备不允许的话，其实用家里的一些普通的灯，你东拼西凑，大概就是多摆几个方向，然后去。如果你不能调色温的话，也就多摆几个方向，可以调色温，可以稍微调一点，多摆几个方向之后，这个光的效果就还可以。不过接下来我也会买一些专门的灯了，然后接下来再给大家分享吧。接下来就是给大家放一个我的视频号的二维码，然后大家如果对这方面内容感兴趣的话，可以去关注一下。我视频号主要是分享这个我在拍视频过程当中的一些经验心得，还有使用一些什么设备之类的内容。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拜拜。